还真有点东方金字塔的气魄。这工作人员在里面哈，因为太冷了，所以呢，这个检票处就不站人了。那么将军坟它也是有1号陪坟的哈，这让我想到不久前去游览的兵马俑啊，兵马俑就是陪葬之一啊，它还是世界文化遗产呢。别的世界文化遗产的话，游客络绎不绝的，那么这一个世界遗产呢，就仿佛被人遗忘一样。将军坟，长寿王陵啊，长寿井，长寿王陵1号陪坟祭坛遗址。这里砍了几棵大树，依然是1人承包整个景区，这钱花的也太值了。我的天，还挺高大的东方金字塔啊！我的天，还是非常值得来的，不愧是被称为中国版的金字塔。可以说，不负众望吧，有点这个意思。你看那个人啊，参照物，他这写的请勿攀登文物。哦，它是贴一些什么东西在上面。测量用的，看它有什么变化。哦。这些都是工作人员哈，少血的、长血的，做测量的。这个将军坟，公元5世纪建的，那么到今天已经有1600余年了。面对着这一个历史的巨物啊，心中还是颇为感慨的。当时你看，没有机器，没有工业，那怎么靠着这个一双手啊？想想当时的场景。你看这些石头的切面，这也就是工作人员他放上去的，用测量用的，冰冷的质感啊，它应该就是用这种巨石砌成的吧？是不是它长了青苔哈？这些石缝里面填了一些这个碎石、小碎石、鹅卵石之类的。这个缝隙，你看，这一块石头就裂开了，这个裂缝还挺深的。毕竟经过上千年时间的一个侵蚀啊，它还能保存这样子。像这一块石头它就没那么工整啊，它好像是被损坏了一大半了。你看，请勿攀登文物啊，有韩语，有英语。如果有一天我去到埃及金字塔，我将一定会回想起咱们中国的金字塔，看看两者的区别。从南方跨越几千公里，我来到了中国朝鲜边境的吉林吉安市。这座边境小城有着我身后的世界文化遗产，近看非常的壮观。长寿王陵又名将军坟，是现存最完整的石结构陵墓，有人称它为东方金字塔。陵墓为方堂阶梯石室墓，正方形，边长31.58米，高13.1米。墓室筑于4、5级阶堂中央，墓顶用一块50余吨的巨石封盖。墓基环周有11块重10余吨的巨石倚护，东北侧有陪坟多座，西南200米有祭祀遗址，面积5公顷。
长寿王陵堪称高句丽石结构陵墓的巅峰之作，亦是绝世之陵。自此以后，石造陵墓不再建筑高句丽王陵。长寿王陵，高句丽中晚期皇陵，俗称将军坟，还有韩语、日语和有俄语。这是将军坟，在这里是1号陪坟。这个1号陪坟，不知道原来就这样子，还是受到了一些损坏。我们看到是3块巨石，然后顶上一个板状的巨石顶着。长寿王陵1号陪坟，墓主人可能是长寿王的妃子或者近臣。像这个陪坟跟刚才我们看的将军坟就不一样，它是现存墓葬上部形制。我看到顶上的那个板状的巨石，它底下是有一个凹槽的，像流水槽一样的。我们看一下，你看这一块石头，它是有个大概10厘米宽的、5厘米宽的一个凹槽哈，环形一圈。看这个树上的累累的果实是什么呀？你看掉了一地啊！看冷冷清清的这些景区的高句丽的主题的一个文创商铺的关门了。世界文化遗产6个红大字长寿王陵。这是我见过中国最萧条的世界文化遗产了。你看东方金字塔长寿王陵这次好可惜啊，吉安博物馆维修看不到里面。余山贵族墓地是有多座高句丽晚期壁画墓王山都城，我们接下来去的就是王山都城。那么王都山城是高句丽早中期的著名城址之一。这些植物枯败以后是这样的，像一个一个花球。刚才用3轮车送我到这个路口的那名大哥，他家就在前面的村子里面，多亏了他省了我走1.5公里的路现在打不到车就走路出去了。这里种的是五味子，那么村里的经济作物做药材用的。我看到吉安市有一些商店卖的五味子，它是捆了一块松木在这里。哇，你看那个山坡上也全是这种石头桩，然后滚了一块松木全是种植五味子的。这个种的大葱吧，全部枯萎了，然后还撒了一些羊粪吧。眼前这一幕虽然景色没那么好，但是我还挺喜欢来到这种人迹罕至的地处僻远的一些乡村在这地方行走呢，内心还是挺平静的。我突然想到，这个地方藏着一个大名鼎鼎的世界文化遗产，但是这里的乡村如此的破败，然后呢无人问津，这个在国内其他地方是极其罕见的。
其他你比如说一个地方有世界文化遗产的话，不说那附近的乡村，就连那个地方的县城、城市，整个都旅游业带动起来，各种文旅啊、酒店啊、餐饮啊。我现在想来，世界遗产它的公共交通都居然这么不方便。从太平王陵那里到这1.5公里，你说远不远的，说近不近，但你好歹是个世界文化遗产，怎么就没有公共交通解决最后1公里的问题呢？不过对我来说，我是很享受走在这个乡村里面的。烧火用的啊，烧火用的啊。就是烧火用的。有伞，那边有伞嘛？对对，就是有山嘛。剪完纸了，完了防寒，那纸条就烧火。啊。这也是剪纸哈，收拾那个是插了什么玩意儿，砍吧，挡害的，哎，弄下来压吧，就烧火了。回去取暖还是做饭？做饭一早就取暖了，那个有大炕啊，炕烧热不就暖和了吗？对。我汉族人。汉族哈。祖籍山东的。啊，老辈儿都是山东。山东哪里？那不知道。啊。我是我太爷爷那辈儿过来的。闯关东来的。哎，都基本上这都是闯关东过来的。葡萄。已经收完了。这冬天了得防寒呢。要不就冻死了。这春天把那个埋在那个土里头了。这不都放倒了，完了给它埋在土里了。春天再拔出来。那生活在这个世界文化遗产旁边是什么感觉呀？什么感觉呢？长了也不觉干嘛，要能上那顶上，上那个顶上哈，哎，那可是这整个量，你朝鲜呐，俺们小的时候都上那顶上去。你小时候能爬到顶上？小时候俺们就爬那顶上闯那个大石呗，那时候也小，也不知道害怕，就是光个脚噔就上去了。现在想想那时候还是小，可能是。那小孩都在那顶上玩，上下爬上去再跳下，上下去爬上去再跳下去。是1990几年，他有个家有点往下塌陷了，就不让人上去。以前都能上去，怕是人多上去了，时间长，怕干什么？他有个家是沉了。再见。再见。春天哈，秋天、夏天来更好。为什么？那时候有什么？不一样啊。全是果树，什么都是绿的呀！有水果，葡萄、苹果，桃子、梨子、圆枣子，什么都有。好的。这时候不行。不知不觉就中午了，把早上没吃完的这个酸菜肉饼把它吃了，用这个秸秆铺着。底下种了什么？哎，大叔，我去那个路口，那个太平王陵那里能不能顺路上你的车？我也是出去的，我不想走路了，太冷了。那我给你送不行，我给你送，那我们送到小坑的干嘛？谢谢啊，谢谢你。不说这个。好嘞，感谢你。这会儿冷就。对，风吹特别冷。你家是在里面是吗？你家里面的地是种什么庄稼呀？就是那么葡萄。葡萄。葡萄还有什么果树什么。那冬天忙什么呢？冬天还有农活干吗？那我们冬天没有活了就。那我们家待着。就在家待着。这边葡萄挺出名的哈，有葡萄酒。对。还种那个五味子是吧？今年那我们五味子，那我们价格太低了。太低了。是不是都亏了？都亏了。为什么今年卖不好价钱呢？今年那我们就是太多了。种的人太多了。种的太多就不行。才那个我们1.6块1.8块，赶最后人才涨到那我们就2块钱了。那往年多的时候多少呢？那我们都4块多钱。那亏了一半了。亏了一半。那我们抱地种的，那就不合适了就。那明年还种不种呀？那我们不少都砍了。都不要它了。不少不要了。现在就是那种事，那我们什么之前
他弄什么玩意儿？啊，刚才那他们不值钱就不弄了。是的。但是什么值钱，大家跟风着去种，然后卖的人一多，它又不值钱了。对，不值钱了就得卡了。哇，太冷了，这个风吹着。哦，这个有风，这条风要是你手头了。我这个手拿着相机，感觉都快结冰了。那你没戴手套，戴手套就好了。没戴手套。这样不戴手套根本没法骑车哈。哦，不能录了，这个手受不了了。那昨天还行，昨天挺暖和。对，昨天挺暖和的。这会儿就不行了，就有风了。哦，太感谢你了。我这还就我往上走。你去哪里？我上那上面，那他们去拉酒糟。拉什么？那他们酒糟。谢谢你啊，慢走。真的，在这个村子里遇到村民都挺好的，又淳朴，而且又热心啊。你看，我进去呢也是坐这个一名村民的车进去的，二话不说就说你上车吧。好太王碑是6号线的终点站啊，所以呢1块钱呢就能坐这个公交车去到吉安的这个市中心了。你那老家搁哪过来的？我广西的。我今天去看那个好太王碑，一个人都没有，整个景区就我一个人。我早上8点多来的。您的意思说旺季的时候这里面人山人海？哎呀，这车都堵的都一堵老长时间了。51那人老了，我们就跟刚坎儿那上那个顶上到这个底下，得走20分钟，你算堵不堵吧？我的天啊！他这偶尔时不时也有过来的，韩国的旅游团有的过来看过。还有韩国的游客来这儿。哎呀，韩国的最多了。韩国他把这块当他们的老祖宗，高丽嘛，他们朝鲜、韩国不是高丽嘛，高丽嘛。他把他当个老祖宗，但其实不是啊，具体是不是咱也不知道。延吉呀，还有我们这块儿了，我们这块儿就仗着这有这个世界文化遗产了，这是五 A 景区啊。对，那可了不得呀。现在全世界游客韩国是最多的，来咱们这儿。就在公交站牌写着养生福地啊，世界文化遗产古都。秋皮煎饼啊，这秋皮煎饼咱们这边的特产吗？对呀，这么大一个。对，最好吃。这一半哈是丝巾状的，全是水磨做的。水磨就是把这个豆和大米、苞米什么玩意儿哈，用水泡好发酵，完了之后上磨，磨完之后搁大盆一装，上那个柴火火和那个圆盘子，你知道那个锅柴烙。就这种，有玉米，就是苞米、大米和豆子，这是俺们一个村儿。就是一个村。这个村儿这个煎饼很有名，就是专门烙煎饼。他们那是卖水果，冬天烙煎饼。再往上面走，这其实下面。其实下面有20多公里啊。对，得有。明天我去青石湾。多少钱？8块，7块的没有了，剩8块了。就东北的东西必须得冻，不冻不行。也有没有添加剂？对。这个说要上热水里面蒸个1分钟，然后再包到菜里面，就裹着菜吃。对。那看明天有机会的话呢，也顺道到那个村子叫秋皮煎饼之村溜达一下。在这附近有一个国内城，我们待会就能看到了。国内城呢，就是高句丽的一个遗址。你看，这个高句丽遗址公园啊，学术界一般认为该区域是国内城宫殿址所在。该区域曾发现八角形台面柱齿石，建筑规模较高出土遗物中包括许多市民打牌刚才在这个遗址公园前面跟一个男的聊天，他说你是韩国人吗？晒太阳。这个地方鸟叫声不停的。没有太清楚，没记打你了。
一个气，什么出的？分够了呗。那么吉安的关键词都集中在这里了哈，适宜古都啊。国生故里，鸭绿江畔啊，吉安还是养生吉安啊，地处长白山南麓，横贯全市的老岭山脉，阻断了北来的寒风，使黄海暖湿气流沿鸭绿江溯源而来，形成了春风早渡、秋霜晚至、冬无严寒、夏无酷暑的半大陆半海洋性气候。气候条件在全省有4最及平均降雨量最多，年积温最高，无霜期最长，风速最低，森林覆盖率达 80.33%， 空气质量优良，天数超过330天。吉安的这个环境啊、生态啊，我觉得挺好的，挺宜居的。就冬天有一点点冷啊，但是这里夏天的话，7、8月份是一点都不热的，就挺凉爽的啊。炒栗子啊，烤红薯。在上集影片我们聊到，在公元427年高句丽迁都平阳以前呢，吉安一直是高句丽的都城。今天的吉安市位于吉林省最南端，地处长白山脉南麓，东南沿鸭绿江与朝鲜仅一江之隔，边境线长约203公里，是中国对朝鲜的第3大口岸城市。面积约3340平方公里，人口约20余万人，至今是吉林通化市的下辖县级市，也是通化市唯一的边境城市。在吉安市，我遇见了它这里今年最大的一场雪。在吉安的第4天早上，朋友们早上好，在吉安市的第4天早上7点啊，昨晚下了一整夜的雪呀。昨天凌晨就听到这个铲雪车在公路上作业了，扫雪啊。那么这些人行道没有扫雪的，你看这车得，我估计这个雪哇，我们去那个中朝界河啊，鸭绿江看一看。再看一看这个边境的风光啊，看一下。哇，这个雪是很轻盈的，它不是很硬的那种。你看这些车，路上的车哈，哎呦，哇，哎呦，现在是出门没洗脸的样子啊！你看这些车上的那个胡乱的积雪啊。这路咋走呀？这地方航拍的话一定非常的美啊，银装素裹的一座城市，而且伴着一点朝霞跟这个三面环山的，就是特别美。看每个人都在扫雪啊，出租车司机给自己的车扫雪，那么这个机关单位的人给。这不算大雪，算中雪了。我说今年以来是不是最大的？目前为止啊，目前来是最大的。这个属于中雪，那么大雪比这个还要更厚一层哈。对。检察院啊。这是昨天晚上扫雪车工作的一个成果啊，马路上已经没有积雪了，不然今天整个城市的交通会停摆啊。所以昨天凌晨2、3点、3、4点，这些铲雪车就出来工作了。你看，这一次来吉安，唯一的遗憾是博物馆没有开门，在停业维修啊。其他地方能去的，我感兴趣的都去了。你看到那个铲雪车没有？黄色的啊。哎呀。
到处是铲雪车工作的身影。你看这车上，朝鲜那边朝霞，见证了它从没有雪到有雪的整个变化的过程啊。也算是难忘的回忆了。仅仅用了3-4天的时间，就看到了它不同的模样。就这么慢慢的靠近鸭绿江。想起昨天在青石村，我也同样是这样走，朝着朝鲜的山不断的靠近，就差一点到了，然后被村民拦着说你不能再往前走了，前面是边境。这里就不一样。朝鲜那边也是白雪皑皑的，跟前2天也是完全不一样。多想用一些诗意的文字去描述这美丽的画面，可惜我最近读书太少了。真美啊，真漂亮。前2天来呢，是能看到一点那个秋色的那种浓郁的泛黄的那个山峦的感觉了。这一次呢，就是黑白色了。你看这个地上哈，真是鸭绿江依然在流淌啊，没有被冰封。这铲车已经工作了4天了。我来的第1天就这么工作。第1天来到吉安的傍晚，我就在这个江边行走就欣赏这个江岸的景色变得迥然不同了。我还是更喜欢眼前这种，如果论美丽哈，我觉得好像眼前会更美一点。可能每个人的喜好不一样啊。是有一句话叫一白遮百丑啊，我是觉得它下雪以后就显得特别的那种梦境一样，特别静美啊，特别纯洁。特别是现在有一点江面反射这个暖色的阳光让它的层次变得更加丰富啊，冷暖的一个交融啊，达到平衡，不会只给人冷冰冰的感觉。去年我也爬上这样一座雪山大声的呼喊，这是我爬的第1座雪山。这里有20-30名市民吧，也许是自发的来到这里扫雪。你看这雪都到他们小腿的位置了。你这吃的也太饱了吧，吞不下去了。下雪就要扫雪啊。喜不喜欢下雪？不喜欢下雪冷，不下雪挣不着钱呢。下雪就没活干了。对。广西从小到大没见过下雪。那9天的雪一场跟一场的，一直下，隔2天下一场，隔2天下一场。1天多少？6小时。以前1个小时15块钱啊，现在可能涨到20了。今天最低温度零下18度最高零下2度，出太阳，天气挺好的，空气显得很清澈，不像昨天一样雾蒙蒙的。下雪以后在市里面看到的好像所有人都只有一个齐心协力，只有一个目的就是扫雪清雪都围绕着雪在作业工作，一夜白了头。